重生到冰河末世游戏当中，我拥有和身边物品沟通的能力。为了获得升级浮冰的木屑，我开发了老海龟的刨木技能，终于获得了能够强化老浮冰的所有资源。好的，选择强化老浮冰。我一次性用光了18份木屑，合成了18份强化浮冰。太爽，好爽！这是什么感觉？我感觉骨头硬了，年轻了不少。现在知道你沉默大哥的好了，孺子可教，孺子可教。我看了看时间，已经过去3个多小时。老海龟正在辛勤地赶着冰块，按照这节奏下去，8个多小时后，我能有不小收获。我钻进小冰屋里休息，闲来无事，我打开交流频道。大家快点合成潜水盔甲。我的漂流瓶的纸条上写着，海面冰块会越来越少，更多的物资只能去海面以下寻找。不是吧？潜水盔甲其中一个组件无法合成，只能通过特殊渠道获得。有没有兄弟知道哪里可以获得？完全不清楚。你们说特殊渠道是不是末日游轮？呵呵，船票10金币，各位谁有那么多钱？买不起，买不起。我打开背包，只有3枚金币，就算完成发光水母的任务，也就4枚金币啊！金币上哪能找到更多金币呢？年轻人才多大就掉钱眼里了？我靠，金币你也能说话？不然呢？你这太冷，能不能把我送回末日游轮金库去？你帮我想想办法，哪里可以拿到更多金币，我就送你回去。有一个地方，黄金岛，那里可以得到很多黄金。黄金岛在哪？说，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你耍我？信不信我把你们丢进烤架里融了？别，我知道怎么过去。末日游轮有热气球，坐上去就能去黄金岛，在那挖到的金子可以换成金币。我叹了口气，默默把金币收回背包，乖乖做任务赚钱吧，必须上末日游轮。老浮冰，帮我看看有没有发光水母。我倒了半瓶盖酒，倒在浮冰上。爽！沉默，你越来越会做人了。那你给我好好做一个乖巧的浮冰，我谢谢你啊。包我身上。就在这时，我发现赶冰块的老海龟不见了。我去，这个二五仔刚刚还在的，难道跑了？我马上拽起钢缆，不知道为啥，居然没什么阻力，老海龟塌了，登上老浮冰。紧接着又是一只海龟屁颠跑上来，我去，这是叫了个垫背的。我内心狂喜，这老海龟真的阴，正合我意。嘿，听说工作的话就给肉吃，缺龟的话给我装个钢缆。嘿。有，马上来！我靠，这忽悠的好啊！老海龟，我内心狂喜，我马上合成钢缆给它拴上。这老实龟，我以后不会亏待它。就是2个龟长得太像了，鸡贼的老海龟就叫它先来的，老实的年轻海龟就叫它后来的。随后老海龟马上安排工作，后来的啃木头，自己去赶冰块。2000 years later， 后来的非常老实，一上午的时间勤恳地啃完9块木头。看来年轻龟牙口好，我马上拿起1块烤好的鱿鱼肉丢给他，吃吧，都是你的。我吃完了，继续啃，等我。这么乖的龟，请给我来一打。又是一个下午，后来的啃完了我给他的任务，没有丝毫怨言。恭喜玩家完成随机任务，放开那个冰块，奖励金币1，冻僵的铁皮宝箱1。我打开铁皮宝箱，获得草团2，获得金属2，获得末日邮票1。我去，末日邮票。